狼队新阵容被横扫，朱亨毫不避讳，直言道仔打得不够优秀，龟七却打得很差。道仔在我的视角里面是打得不够优秀，但是龟七打得很差。这么尖锐吗？我的天哪！如今的狼队一心求稳，妖刀的离开对他们影响很大。AG 猫神爆瓜，易安被心痕害，伴随着狼队新阵容被 TTG 横扫，刚开赛就陷入舆论之中。有的人觉得他们在场，也有人觉得狼队要掉出强队行列。对此，朱亨给出了锐评，他觉得新人道仔只不过是打得不够优秀，但是龟七却是打得很差，发挥直接是被鲜鱼碾压了。其实春季赛的时候，龟七常规赛跟季后赛表现都一般，决赛打 AG 才有所回暖，如今又开始迷茫，可能后面二队的萝卜有机会彻底取代他，就像当初龟七取代 Fly 一样。我觉得是这样的，我觉得道仔只是打得不够优秀，但是不行，道仔在我的视角里面是打得不够优秀，但是龟七打得很差。这个我觉得这么尖锐吗？老师，我觉得龟七更多是，尤其在前两把提供的是比较负面的一些。这么尖锐吗？朱恒老师。然后猫神总结狼队输的原因，一心想要求稳，没有了该有的冲劲，这可能跟妖刀离开有很大的关系。道仔毕竟是新人，磨合程度还没有那么好，即便他有时候打得很凶，但一些想法也不敢表露出来，这反而会让狼队的实力下滑。不过狼队有足够的底蕴，留在 S 组的难度应该不大。存在虐，总结一下，就是狼队今天的节奏打得真的有点不太好，然后整个队伍给我的感觉就是一心求稳，没有那种冲劲，纯求稳。有几波操作还是可以的，但是节奏上太慢了，太拖拉了。第三把纯是阵容弱势，然后又被 TTG 打出的这种压制力打得有点着不住了。最后就是猫神爆瓜，如今易安已经转会去了 TCG， 并且首秀就赢下了京东，有点像当时出入 KPL 的 XYG。 而易安之前被心痕害了，之所以没能留在 AG 首发，估计就是一直练不会貂蝉，然后状态又开始下滑，这才被轩染彻底取代，以至于他只能以自由人的身份加入 K 甲队伍，才得以有比赛可打。安迪被心痕害了，安迪因为当时心痕玩边路貂蝉玩很有画面，然后安迪就去练了一手边路貂蝉，把人玩晕了。有我的一份功劳，我说这个边路貂蝉真行，你赶紧去玩一下，真行。总的来说，狼队被这么简单就衰败，毕竟小胖还在队伍里，他可是目前 KPL 现役第一打野，中翼花海等人都比不上他，他们只要找回状态，依旧是夺冠的有力竞争者。但放走妖刀确实不太应该，不过妖刀跟老林之前闲聊，两个人离开狼队并没有表面看上去那么简单，可能这也就是狼队人气一直不太高的原因，哪怕他们是十冠王，人气方面不一定能占据前三名。最后大家觉得狼队能找回状态吗？